当阶级碰撞的那一刻会是什么感受呢？你骑着小牛电摩弹射起步，隔壁的小牛却不屑一顾。你在电摩圈里混得风生水起，烧胎翘头，迷倒了无数小妹，已然是成功的存在。而当兰博基尼小牛停在你的面前时，你嘴上说着不如电摩，手里却拿着手机一顿狂拍。或许只有你自己知道心里是有多么的羡慕，反手就是一个朋友圈要出人头地。而你不知道的是，你在羡慕他们的同时，他们一样在羡慕着你。你别看他们开着几百万的超跑，但副驾驶呢却空空如也，远不如你的电摩，不只能带一个，还能带2个，在他们羡慕的眼光中潇洒离去，去得吃属于你的快乐。